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一线观》。这个肩膀啊酸痛的这个情形啊，或者甚至于说，就是痛到让我们做手部的某些动作都会造成一些困扰，而变成必须要靠别人来照顾的这个情形在所多见，尤其随着年龄啊，就会出现这个肩膀疼痛的一个状况。所以肩膀大家要认知到，这是我们身体里面活动力活动面算是最大的，但是它的接触面又是最小的，所以它的稳定度理论上是最差的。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爱惜它，不然的话它就有可能产生出局部的这些酸麻酸痛不舒服的一个状况产生出来。所以它维持它的稳定绝对不是只是靠两几条的一个肌肉而已啊，它在整个的一个肩膀这附近啊都有这个很多条的这些肌肉啊，譬如说大家所熟知的旋转肌啊，这个断裂这是常见的某一些疾病，尤其女生啊，常常切菜啊，切久了以后，长久这个对肩膀是肯定有不好的一个影响。另外还有一个叫做五十肩的，所以旋转肌断裂跟五十肩，这同样都是会痛，年龄层也可能相近啊。那这个到底两个之间啊，我们有没有办法去区分是旋转肌的问题，是表示肌肉断裂的问题，我们要去修补的问题，或者是五十肩就是这个关节有问题，这附近旁边的这些软组织它本身就会有一些发炎的反应啊，挛缩，然后就变成我们越来越不敢动的一个状况。那个治疗跟旋转肌断裂的治疗是完全不一样，当然专家会去做，骨科的专家会去做这个鉴别诊断了。我们大概也要了解到底这两个有些什么差别，我们待会会跟大家来解答。生病啊，这是很辛苦的一件事情啊，造成的困扰，刚刚是手的这个困扰，声音的困扰，听不到声音，就是听力发生问题啊，而且越来越严重的状况，在那个时代又找不到什么治疗方法的时候，这个对他的心理的影响肯定是会非常大的。贝多芬呢，这个大家都知道，耳聋到最后他的这个第九号交响曲演奏的时候，他已经是听不到的一个状况，而竟然能够谱写出那么样惊人、动听、感人的一个乐章出来，所以他被大家的一个尊崇度啊，从他的一个某些艺术家对他的一个崇拜啊，就可以感受得到。这描写的是贝多芬，但是同样的，就是用宙斯的出场的那样的一个格调来彰显贝多芬的伟大，因为这是宙斯有控制老鹰的那个状况啊，这个用宙斯诸神来陪伴着他的一个情形，其实比较适合贝多芬的这个雕刻像，应该是这个。背负着自己本身身体的辛苦，家庭的负荷，他的家庭事实上也是造成他很大的困扰啊。他虽然没有成家，但是他的弟弟、他的侄子啊，还有他的弟媳妇啊等等，造成他非常大的一个困扰。然后，整个社会对他的一个期许啊，因为他非常辛苦的活着，所以那样的一个活着过程中，大家就理解啊，他就会诞生出命运这样子。三短一长啊，嘣嘣嘣嘣，这样子。这个大概是全世界最有名的，只用这么简单的三短一长的音乐的音符啊，也变成这么大的格局啊，这是非常了不起啊。所以贝多芬啊，他会从某一些的小结构变成一个大格局啊，这是非常了不起，未必是旋律这样而已啊，用这样的一个结构来去让大家感同身受啊。所以他把命运中那样的一个我们需要去对抗、需要去努力去克服的困难，用音符来提醒我们。所以除了这个命运交响曲以外，他的用三短一长的一个方式啊，也在他的第四号钢琴协奏曲里面这个呈现第一乐章。您听一下，跟刚刚的三短一长是不太一样，但是也有三短一长。嘣嘣嘣。
蹦蹦，刚刚是蹦蹦蹦嘛，这是另外一个三短一长的一个方式，一样，它也可以变化万千出来，这不能不佩服啊，这是厉害厉害到极点的这个状况。这是第四号钢琴协奏曲里面的第一乐章，第二乐章里面非常适合在职场里面去感受。为什么？在职场里面就有会碰到有一些非常强势的人，那这个强势的人跟我们之间的互动到底是怎么样子呢？也未必是职场啊，人生中总有遇到对方很强势，那强势该怎么办呢？接着钢琴声音就出来，以柔克刚啊，很重要啊！不是说我就他发出那么强烈的嘶吼声，我就用更强的音符去对抗他。他用钢琴柔软的钢琴来去对抗，这个互动会产生出什么样的情形啊？力道就稍微弱了一点，互动。让人家蛮感动的，用古典音乐我们可以感受得到人跟人人际之间的好，他慢慢的得到这样的一个这个自我的一个自信，跟真正在职场上面不会受到霸凌的状况，是不是就结束？不是，代表着精进努力，就算是你站稳了那个立场，我们还是要在专业或者在人文方面继续的一个努力，这个才是后来变成一个大家能融合在一起最大的一个力量啊！所以贝多芬呢，让人家佩服啊！命运，一个六十几岁的一个男性病人，那出现了一个问题，一开始是血尿，所以这里看到有点状况，这里肾脏这边。有点问题，那电脑断层看到这个肾脏有问题，这边也有意思，所以这是一个肾癌，肾脏的癌症，所以这个把它做切除的一个动作，这个切除局部看起来可以看到这是有肿瘤的一个地方，做切除，切除后续给他做化疗，也要持续的一个追踪啊，追踪完以后两年，后来膀胱，这是膀胱，电脑断层膀胱，这里看到。有这样的一个阴影在这个位置啊，这里这里，这是一个膀胱癌，所以不是跟原来的癌症又不相关的这个状况，所以要给他做刮除的这个动作啊，所以表示啊，任何一个诊断完以后的一个治疗，那不是只是那个时段而已，后续的一个追踪以及产生出来的问题，我们再怎么样去治疗，这都是非常重要。结果再追踪，再经过一段时间以后。这个肩膀痛，结果发生是转移的状况。这个到底是膀胱癌的转移，或者是原先它癌症的转移啊？现在也很难特别去讲，表示有骨头的转移啊。那还好，在经过一些化学治疗跟标靶治疗，也还能够控制的一个状况。好，一开始请教大家，旋转袖肌断裂，旋转肌断裂跟的。疼痛啊，它的特点是什么呀？这是在肩膀，我们主动做到一个动作的时候，到某一个角度的时候，它会产生剧烈疼痛。但是你只给它慢慢的扶起来的时候，它反倒不会痛。啊，这个假如是五十肩的时候，就不管你做什么样的动作，就算是被动，它也会疼痛啊。就不过切菜啊，还是叫先生做就好吧。那你收看。